晚六点，蒜虾大国民。花红第七天，有超过40家的厂商找他来写业配文，写一篇5万到10万以上。为公司招兵买马有什么诀窍呢？有，就是招来的兵要能够当马用。他有一个特殊才能，就是特殊才能。他每次有需求的时候，他都希望会跟我撞头，握手。乖哦，对。